会吧？原本是温馨和谐的画面，母亲在社交媒体上分享自己照顾孩子的瞬间，没想到不速之客闯入他们的画面之中。镜头转到门口的时候，一个诡异的人头从墙壁后探出，看向镜头。这位母亲直到网友留言后才发现，她表示无法理解这个疑似女人的存在到底有着怎么的企图。博主目前所在的地方是位于一座废弃了20年的游乐园中的办公楼。游乐园单纯只是因为经济问题废弃，但为何秦明会选择来到这里调查呢？看完接下来的视频就不言而喻了。这个是救护室出来锁住了，然后这电视、行李箱都非常老旧，洗衣机也有，还有这个球哇，这台扩大机看起来很有历史的。这里是2楼，然后呢，这个地方我应该会分。攀登楼梯即将到达2层，身后突然传来巨响，让博主不禁手抖。转身之后，呈现在眼前的画面是一个9号的台球从空中掉落，但上一刻这颗球明明是躺在盒子里面的。有人丢的吗？我不知道。不对啊，我记得轮椅不是在这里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觉得轮椅很奇怪，所以我在前面架 EVP 麦克风在录影。我记得轮椅在这里啊，莫非？灵动，我现在就来检证。从员工休息室走了一圈出来后，靠墙停放的轮椅似乎发生了些许的位置变化，但秦明却意识到了更加诡异的事情。幸亏一早就架设了固定摄像机。接下来看看这令人脊背发凉的画面。事实证明，轮椅真的被移动了，走走停停的同时还会自行转弯。一家3口失踪多年后，房子终于由中介转手，但签合同之前，客户突然反悔，原因是白天看房时感觉到空屋里面似乎有人在活动。负责卖房的销售人员听闻，便索取了客户录下的视频，
中介公司的人因此找到了西罗和托莫，并允許他們進行調查。ちょうどその下見の時にその方は映像を撮ってたらしいんですよ。動画でそれがこれなんだけど。ほら、もう全部開いてるもん。ああ、確かに確かに。すっごい、本当物がやばい。うん。見ないよね。いや、別に何も変わったところはない。変わってない。けど、ちょっとトモさん閉めてないやん。いやいや、閉めた閉めた。ちょっさっき出る時さ、閉めたよ。と、いや、閉めてないでしょ。いやいや、開いてない閉めた。いや、確実に閉めてる。閉めてる。ちょっと一回閉めよう。閉めよう。从狭小的储物间出来后，他们严格按照中介的要求随手关门。镜头拍到了一双腿伫立在推拉门后的阴影中。准备结束调查，却发现回去的路上有一扇门敞开着。此时他们意识到中介所言非虚，真的有东西在屋子里活动。收到网友投稿后，白鹿前往了位于长崎九州的一处山庄拍摄，据说那里在一场大火中被烧毁。そしたらここは定点カメラでチャン君を置いてね。チャン君めっちゃこっち向いてるな。なんかチャン君って上にこれでもいけるんじゃない？チャン君、チャン君、ダメだね。上向けとこう。何？
びっくりした。足音しない。ここにもあるわ。誰かいます？マジでこれ何個も何個も誰が置いてんだろう。架设好摄影机，准备开始用零和检验。身边出现了不明声响，接着挂在墙上的面具掉在了地上。博主以为是有人来到建筑周围，但直到他看到录像之后才发现，面具并不是掉落的，而是被形似手臂的影子摆放到地上。狭窄的角落被两面墙壁包围，根本容不下一个人，影子只能是从墙里伸出的。どうありそう？はーい。でもさ、なくはないよね。見えないかな？わかんないけど。こっちだったらさ、スマホ入るからさ、中さしたらわかるかも。あるといいな。お願映ってるかな？い。あってほしい。なかったらもう3個目ぐらいだよね、なくすの。さすがにね、もうこれはね、なくしたくない？あるかわかんないけどね。映ってたらさ、いいね。映ったかな？あれ。几名女学生外出游玩时，出于好奇，把镜头深入沟渠拍摄。如果一开始就看到了这只睁开的眼睛，他们肯定不会继续。横躺在沟渠中的脸惨白且毫无血色，疑似在女孩们的嬉笑中做出了反应。当这些女学生看到自己拍到的画面，会有怎样的反应呢？艾希和男友约会到半夜才骑着摩托回家，半路中她惊觉了一些异常，后视镜显示有个人形白影似乎贴着她的后背，影子时隐时现。艾希究竟是因为极度恐惧不敢动弹，还是仍在怀疑那是另一辆车上的人呢？被屋外的怪声吸引，布迪好奇来到门外查看，声音是不是邻居家的孩童发出的不知道，反正布迪看到了绝非正常的东西。小区的围墙上有个透光的身影静止地浮在半空中，镜头拉近时根本看不到他的脚，布迪似乎真的见鬼了。奥多在2个月前成功被聘为一栋公寓的保安，在守夜时，他发现其中一间房总在半夜发出嘈杂的声响。奥多敲门，希望能和业主协商，结果得知那套房子并没出租，于是奥多决定在一个夜晚将手机放在门口记录。
伸出的手指在墙上留下了影子，似乎有东西躲在转角之后，但随后他露出的脑袋却不是实体。奥多认为套房可能被恶魔占据了。I want to record this video so I can show you guys. So this is the speakers I was talking about. Hold on 1 second, I'll be back. So 克鲁兹在镜头前来回走动，一旁的恰吉竟然如同活生生的婴儿一样，转头关注着他。后知后觉的克鲁兹在录像中发现时，重播了一遍又一遍，却看不出一丝猫腻。昆蒂所在的施工队忙着建设一条直穿树林的公路。那天晚上，他们的工作被迫终止。司机注意到远处的树林中，有个长发遮脸并穿着白袍的身影静静地坐在一棵高大的树上。施工队不敢贸然前进，因为他们也不确定是否是工程触怒了树林中的灵体。乔什看着电视，不小心睡着了。半夜刺耳的声响让乔什被吓醒。然而，此时电视并不是在播放恐怖片。乔什环顾四周，结果看到了衣柜上的人头模型缓缓转向自己。莎莉深夜回到家，被屋外的声音吓坏了，拉开窗帘查看，路上空空如也，马蹄声究竟从何而来？保罗在阿根廷的一场足球赛现场拍摄了这段视频。事后检查时，他发现了观众席上出现了恐怖的东西。突然现身的黑影快速跑动，保罗怀疑自己可能拍到了鬼魂，但他也无法确定是否只是相机的故障。